苏觉将苏玉轩生意大卖的好消息告诉了舅舅汪掌柜，还称赞都是单双双的好主意将启培阁碾压。现在启培阁不但卖不出去，还被大家指责抄袭。不过单双双却觉得对苏玉轩是好事，但是却对不起妹妹丹丹丹。等单双双和苏觉离开后，汪掌柜回忆起了当年关羽凤冠的事情。单双双父亲中毒而亡，临终前将女儿交给了他照顾。丹丹丹一大早就跪在裴秦氏房门前负荆请罪。裴秦氏觉得碎玉的主意没有错，只是他们启培阁反应慢了一些，所以现在赔点钱无所谓，只要丹丹丹和培培将香料玉石做好，就万事大吉了。丹丹丹被裴秦氏的包容感动了，一不小心竟然摔倒闹了个屁墩。丹丹丹回去房间休养，培培很贴心的照顾。不过现在培培也早就将香料玉石都准备妥当了，只要丹丹丹好好养伤，一切都来得及。培培觉得现在他们家资金很拮据，所以要各个地方节省开支。裴秦氏觉得虽然苦了点，但是不至于揭不开锅，所以叫培培和丹丹丹放手去拼。没想到一些人去启培阁讨伐，他们家的香料玉石导致了家人过敏，全身都是红疹子，不能动弹。培培和丹丹丹赶紧去处理问题，但是被群众一顿收拾。培培赶紧保护好丹丹丹不被伤害，培培承诺会给他们一个好的处理方式，才勉强平息。很快，启培阁一些店铺都受到了影响，一家人担心会无法经营下去。就在这时，谭清河也赶到了，所有香料都是他们家供应的，但是谭清河却觉得他们家的香料都是无毒无害的天然产品，不会对人有伤害。丹丹丹要好好调查一下，给大家一个交代。谭清河也要一起调查，给他们一个解释，请批示安排好掌柜一起将事情查清楚，希望这回能够渡过难关。苏觉和汪掌柜也都觉得启培阁出现这种事情十分惊讶，虽然他们都觉得是单双双做的，但是单双双却认为那些都是伤人性命的事情，不会去做。几个人互相怀疑，结果他们都没有做。苏觉觉得也应该调查清楚，万一那种事情出现在他们家也麻烦。单双双主动请缨，有办法去调查清楚。培培带着丹丹丹去街上调查案情。培培担心丹丹丹女人不方便玉石，叫她女扮男装，但是毫无意义。街上人一眼就认出丹丹丹是女人。培培担心谭清河对丹丹丹有想法，便警告她要注意分寸。到那时，谭清河却觉得自从丹丹丹去了启培阁之后的日子一点也不好，这叫培培也是无奈，但是也无言以对。很快丹丹丹就有了线索，赶紧回去给谭清河、培培分享。香料启培阁和苏玉轩都在用，但是苏玉轩却没事，热启培阁卖出去的玉石却出事了。大家不约而同都觉得是苏觉搞鬼，不过培培却觉得那样明显的坏事苏觉不会去做，对他们没有好处，所以一定另有其人。几个人赶到了中毒那一家人门前，想要从中调查究竟是谁在搞鬼。于是丹丹丹教培培戴上斗笠去使诈，假装给他们一些报酬来诱供，没想到人家根本就不认账。培培只好直接质问他们为啥要栽赃启培阁，这话叫男主人更加生气，直接将培培赶了出去。就在培培刚离开，就有一群人去找男主人要保护费，但是男主人却拿不出来。培培觉得要是男主人收钱栽赃启培阁，就不会拿不出来，所以有可能冤枉男主人了。培培带着几个人直接将收保护费的人赶走了。男主人对培培十分感谢，男主人觉得他们一直过苦日子，所以想要给老婆购买一个玉手镯作为礼物，没想到竟然会中毒。丹丹丹经过查看，发现男人中毒也不一定是香料的问题，所以要再细查原因。苏觉和单双双去了屈郎中店铺，想要了解关于香料是否有毒的事情。现在中毒者前身淤青，想要叫屈郎中帮忙解释一下，没想到屈郎中猜测不是中毒，而是被人下了降头草，但是屈郎中有办法医治。培培几个人正要赶回去，结果被收保护费的人给拦住了去路。现在人家人多势众，培培担心不是对手，赶紧叫阿六去叫人，他们几个应战。几个人被强盗给抓了起来，困在院子里。没想到丹丹丹因为恐惧叫声像是个女生，几个强盗上前查看谁是女人。培培担心丹丹丹被发现，赶紧假装女人声音诱骗他们。几个强盗喜笑颜开，晚上要轮流上培培解闷。阿六十分着急的跑回去寻找救兵，结果在街上正好遇到了苏觉和单双双，得知丹丹丹有危险，赶紧去营救。几个强盗将他们的老大也叫了回去，
想要叫老大也尝尝鲜。没想到强盗老大见到培培，声泪俱下，觉得培培哪里都像他的娘子，于是叫手下去房间给培培更换他母亲的女装，还特意化了妆。没想到培培出去之后更加像的。就在这时，苏决和单双双带着人赶到了。培培见苏决去了，十分懊恼，因为他的丑态再一次被苏决看到，十分尴尬。很快，阿六也带着人赶到救援，没几下就将一群人拿下。而苏决也见到了培培的女装，一顿挖苦。培培和苏决继续寻找线索，但是却仍然不忘互相斗嘴。很快就赶回去了中毒妇人家。经过一番查看，单双双发现妇人就是中了降头草毒，要是拯救不及时，会有生命危险。单双双给妇人治疗的时候，因为很痛苦不配合，于是单双双给妇人点穴，这叫苏决对单双双的手法很惊讶。单双双担心他会功夫暴露，赶紧解释是去郎中那里学习的。经过一番诊治，妇人暂时稳定了病情。几个人不明白为什么会是和他们启培阁无关的人中毒。等妇人醒过来之后，回忆当初购买香料手镯后偶遇了一个女人，推荐她一款七彩线，于是妇人也购买了一条。单双双检查后发现就是七彩线导致的中毒。谭清河终于摆脱了嫌疑。之后的事情和他也没有关系了，便告辞离开了。两夫妇觉得很愧对启培阁，于是要留他们住一晚宴，请吃顿饭。培培也觉得时间不早了，便答应了下来。苏决和单双双带着人前往了七彩线店铺寻找线索。苏决觉得启培阁一直很低调，应该不会有死对头，所以那件事应该不简单。丹和培培谈理想，最想做的就是能够和姐姐开一家玉石铺。培培也承诺要帮丹实现理想。不过丹忽然间想起了下午培培学女人兼职太像了，明白培培一定是和花满楼的姑娘学得很吃醋，追着培培质问，两个人打闹不亦乐乎。苏决安排人在七彩线铺监视，但是却没有发现任何异常，苏决十分意外。就在这时，有人赶过去叫苏决前往花满楼，没想到杨妈妈十分生气的指责苏决他们家的香料首饰叫姑娘们都中毒了。培培和丹也赶到了。杨妈妈觉得和檀香阁也脱不了关系，毕竟苏玉轩的香料是檀香阁的香料。现在10几个姑娘像是行尸走肉一般，见到客人就咬，吓得杨妈妈赶紧叫人将他们关了起来。单双双觉得当初妇人中毒也没有那样，所以事情肯定更加不简单。几个人仗着胆进入了花满楼，但是当初莺莺燕燕的青楼变得像是鬼屋一般恐怖，吓得他们聚在一起慢慢前行。很快，几个姑娘犹如鬼魂一般出现在他们面前，见到他们便上前撕咬，几个人乱作一团，赶紧逃跑。培培赶紧带着丹跑到桌子底下藏起来，但是很快会被姑娘们发现。不过两个人憋气就不会被发现，但也不是长久之计，很快就憋不住被发现，两个人赶紧趁机逃开。丹因为被几个姑娘追赶逃跑的时候和培培分散了，培培赶紧寻找丹的下落。还好被姐姐单双双找到，将丹保护了起来。但是那些姑娘很快便没有了力气，纷纷混到了过去。苏决和培培将姑娘们摆放在地上检查，发现玉器上面没有七彩线，但是症状却是中毒阴阳降头草。这种现状叫几个人都觉得很奇怪，不过却觉得应该被人动了手脚，将七彩线拿走了而已。苏决带着几个人前往七彩线店铺，想要了解情况。但是店老板却早就知道玉器中毒事件，只是和他们的七彩线没有关系。就在这时，培培发现门外有人偷看，好像是翠柳的身影。见培培发现，赶紧躲了起来。培培询问店老板是否招聘过临时工，没想到老板描述的长相和翠柳十分相像。城主将苏家和裴家叫过去问罪，但是他们解释找到了降头草，这叫城主十分生气。到那时也愿意给他们最后一天时间破案。再找不到线索，就叫他们提着人头剑。晚上，城主差遣侍卫将裴家家主裴秦氏带走，作为人质禁足。只要他们规定时间内找不到线索，就要问斩。而苏家也一样要将苏决带走，叫苏家人尽快破案。虽然汪掌柜想要代替，却遭到了拒绝。丹将裴家家主的名字偷偷修改成了他的，培培发现后赶紧阻止，但是丹却愿意为裴家付出一切，也不能辜负老夫人的信任。这话叫培培十分感动，但是丹的做法却不被承认。就在这时，家人将翠柳抓了回去，培培直接问罪，叫他说实话。翠柳赶紧求情，
只是他也不知道会有那么严重的后果。于是翠柳将当初因为嫉妒丹丹丹便去寺庙求佛烧香许愿，想要叫丹丹丹离开培培。就在这时，一个蒙面人出现了，只要听话就能教丹丹丹离开裴家。于是蒙面人将一个盒子交给了翠柳，叫他去七彩线店铺就职，并且将那些七彩线混入其中。翠柳也没有见过蒙面人，但是每次会面都是在寺庙里。丹丹丹想办法要将蒙面人引出去。苏决也叫人调查了七彩线毒药的出处，结果是出自西域。不过9年前秀水城也有人种植过降头草，苏决叫人赶紧去秀水城继续调查。苏决担心这回有可能是苏玉轩的结束，所以安排单双双带着所有钱财离开。没想到单双双却叫苏决放心，现在妹妹丹丹丹和苏决都是他最牵挂之人，这话叫苏决十分开心。翠柳前往寺庙找蒙面人会面，现在事情已经闹大了，想要退出，没想到蒙面人要将翠柳杀人灭口。就在这时，提前埋伏好的阿六赶紧营救，但是却不是蒙面人的对手。裴佩也带着众人现身，要揭开蒙面人的真面目。没想到裴佩和丹丹丹已经料到了蒙面人就是谭清河。裴佩对谭清河之前的行为做了分析，每一次有了线索之后，谭清河便找理由离开，而香料玉石也是谭清河提出来的建议，所以只有他才是最大的嫌疑人。蒙面人觉得裴佩虽然带着人多，但是却没有放在眼里，一个人足以对付他们，便主动动手要将他们都干掉。就在这时，苏决也带着人赶到了，他们也查到了相关线索，知道了幕后就是谭清河。就在关键时刻，蒙面人释放出了众多蝴蝶，众人直接被那些蝴蝶释放的毒气迷晕了过去，但是单双双却没事。等他们都晕倒后，直接飞身向蒙面人杀去。蒙面人虽然武功很高，但在单双双面前仍不是对手，他被一剑刺进腹部，昏死了过去。单双双将谭清河身上携带的解药一一给众人服下之后，大家纷纷清醒了过来。没想到蒙面人也醒了，就在蒙面人继续要奋战的时候，谭清河带着人也赶到了，这叫大家十分惊讶，蒙面人究竟是谁？蒙面人也摘下了面纱，没想到竟然和谭清河长相一样。丹丹丹当初怀疑幕后人是谭清河，但是也不敢确定，因为现在和他们接触的谭清河和当初的谭清河有些不一样。于是经过各种相处对比分析，发现了很多端倪。蒙面人正是谭清河的双胞胎哥哥，叫谭清伯。谭清河叫哥哥收手，但是谭清伯却觉得他有自己的理想要实现，不会像是他们那些人只会苟且偷生。原来他们哥俩都是秀水城统领的儿子，而谭清河之所以在云翠城是做眼线的，但是现在的谭清河却胸无大志，叫谭清伯十分生气。他们秀水城一直被云翠城欺压，好不容易有了香料玉石的生意，起死回生，结果被云翠城城主知道后，直接效仿争抢生意。谭清伯经过一番教导后，谭清河仍然不想再过那种争来夺去的生活，谭清伯只好将他绑架，之后假扮成谭清河的样子去实施计划。苏决和裴佩想要叫谭清伯主动认罪，会向城主求情，到那时谭清伯却宁死也要一战到底。谭清河赶紧以死相求，希望哥哥悔改。就在这时，云翠城的官兵赶到，谭清伯没有妥协，自我了断在众人面前。丹丹丹很担心谭清河的现状，虽然事情过去了，只是失去了亲人的滋味，丹丹丹深有体会，决定过几天要去看望一下。裴秦氏十分感谢丹丹丹，自从丹丹丹去了他们家，总是化险为夷，于是直接将丹丹丹升职成为启培阁二掌柜，还是首席监狱师。城主也对他们裴家褒奖有加，能够破案都是他们裴家的功劳。现在裴家的销售远超苏家，这叫丹丹丹十分高兴。案件告破后，苏决带着单双双去夜市散心，想要带着单双双去吃最爱吃的美食，这叫单双双十分开心，对苏决也慢慢产生了感情。就在苏决想要趁热打铁亲吻丹双双的时候，他却有负罪感，现在还不知道苏决是不是杀父仇人本能的就躲开了，这叫苏决也很尴尬。裴佩也带着丹丹丹游玩，两个人打打闹闹还是十分欢乐，但是也有恩爱的时候。裴佩忍不住亲吻丹丹丹，他没有闪躲，而是主动迎合。因为启培阁告破案件有功，城主也给他们家送去了牌匾，表示肯定。于是裴佩决定要大摆宴席，邀请众人前往。丹丹丹觉得苏家也有功劳，想要邀请，只是裴佩不知道苏决是否愿意给面子。
单双双回去之后，一直思虑自己和苏决之间的感情，觉得要是继续下去，一定会背叛死去的父亲，所以想要和苏决做一个了断。经过分析，觉得在苏玉轩多年没有发现端倪，反而现在嫌疑更大的是启培阁。苏决和汪掌柜得知城主给启培阁送去了牌匾，十分记恨，于是要想办法将他们启培阁给压下去。就在这时，单双双过去了，将丹他们的邀请告知。苏决正在气头上，不想去，却没有阻止单双双，毕竟丹是单双双的亲妹妹。等单双双离开之后，汪掌柜觉得单双双有些可疑，于是想要设计试探一下单双双。培培款待单双双，并且谈起了关于游丝毛雕的手艺都源于风管，这叫单双双更加觉得裴家和风管脱不了干系。酒足饭饱之后，单双双再次前往父亲墓地，回忆起当初父亲被杀的情形，始终难忘。但是父亲却叫单双双千万不要想着报仇，一切都是他们自己的错，这叫单双双对此十分困苦。要是父亲能够说出来一点线索，也不至于现在毫无头绪。单双双决定要离开苏家，去裴家调查。就在单双双回去拜见汪掌柜和苏决的时候，有人禀报关于凤冠的下落，目的就是想要试探单双双是否对此有需求，而苏决心里希望单双双对此没有企图。丹当上了二掌柜后十分神气，培培逗他玩，想要知道丹那样努力肯定有危机感，这叫丹很生气。就在这时，苏决赶到了，想要将他对单双双的感情坦白，于是将丹邀请出去正式提亲。苏决想要在丹那里对单双双对一些了解，没想到丹对姐姐也不是很了解。苏决想要知道单双双是否学习过武术和医术，没想到丹对此一无所知。培培不放心丹和苏决单独相处，也去过了。苏决见培培去了，便起身离开了。就在这时，阿六赶到了，告诉培培有了凤冠的消息，也是出自于金银汉街将孙武的口中。等培培他们离开之后，苏决现身了。原来那也是苏决他们要陷害培培的计谋，就是要将当初裴家监守自盗的事情调查清楚。培培回去之后，想要知道阿六的消息是否可靠，不过阿六也不清楚，只是孙武徒弟传出去的，担心是陷阱。不过培培觉得，要是能够将当初的冤情洗清，就算是被设计，也要去谈个究竟。晚上，培培带着人前往的风管所在之地，而苏决和汪掌柜也老早就埋伏在附近，但是单双双却称要去采购材料，没有陪同。就在这时，一个蒙面人进入了他们的埋伏圈，汪掌柜见状，直接叫人放箭，这叫苏决担心蒙面人就是单双双，赶紧阻拦，还不小心胳膊上中了一箭。结果苏决发现蒙面人不是单双双，才放心，但是箭中有毒，吓得汪掌柜赶紧叫人将苏决抬回去医治，留下人手继续守候裴家人。就在苏决他们刚离开，单双双蒙着面也赶到了。苏决贴身侍卫也发现了单双双，只是不是他的对手。单双双没有杀掉他，也警告不要说出去，只是希望他能够认清苏家的嘴脸。贴身侍卫觉得单双双的话有道理，便将苏决不但要将单双双引出去，还要将裴家一网打尽，告诉了单双双，叫单双双赶紧去营救妹妹丹。